达宜兰，好热。刚刚原本在中途的时候，台北中途的时候还下大雨。我现在来到的是外澳沙滩，虽然说微解封了，但是好像沙滩上面还是没有开放。但想说就来走走看吧。以前还蛮常来外澳沙滩的，因为像是之前有来过冲浪，或者是在比较靠海边的时候啊，可以拍那种很像天空之镜的那种照片，还蛮漂亮的。可惜虽然今天天气很好，但是没办法下水，疫情期间还是要做好防疫。刚刚去买了一支冰淇淋，到底为什么可以挤得那么丑呢？现在要往的是一线天的方向，这边好像可以看到类似花莲石梯坪那种像单面山的地形。我记得我在很多年前，应该是三年前吧，去花莲的时候拍个 vlog， 那个时候就有拍到石梯坪的景观。其实我觉得我还蛮喜欢。是一个人到处乱跑的，就像之前比如说去花莲啊，或是有一次去日本，都是自己一个人自由行。当然是喜欢有旅伴，可是如果临时起意想要出去玩的时候，就觉得就是还要去揪别人，好像有点花时间，有点麻烦。那干脆反正自己时间 OK， 就自己想去哪里就去哪里。就我平常很习惯会把事情啊塞得很满，比如说白天上班回去之后，自己还会另外做事情，练吉他、弹琴，就是录 cover 的东西，或是修照片什么的，就是很常会把空闲时间都把时间塞得满满的，好像有点把自己逼得透不过气。所以我自己其实还蛮想要时不时来一个小旅行，不用说去到太远的地方，只要能够完全放松、放空，都很好。我以前的个性是那种我会想要把比如说旅行的行程排得满满的，就很像去毕业旅行的时候会有那种几点几分要干嘛，去哪里吃午餐，连这种东西都列得非常详细。后来我觉得为什么要把自己搞得那么累，旅行不就是应该要就是可以放松 的事情吗？比如说我今天想要去宜兰，我想要去花莲，那我就是只要设定这个目标就好，其他的东西就是我在出发之前，或者是我可能出发当天才临时想说，哦，我今天可以去个哪个海边，去个外澳沙滩，连吃的东西都不设定。我可以说，哦，看看 Google Map 上面哪间有开，或者哪间的评价比较好，我就直接去吃，也不见得说一定要去吃什么排队名店之类。改变成这样的做法之后，其实我觉得第一个就是放松，我不会被时间逼得非常紧，反而可以获得很多乐趣。因为以前的个性就是，我可能在旅行前会先设想很多可能发生的问题，把那些风险避免到最低，可是往往会让自己好像神经绷得很紧，你就会没办法好好享受这趟旅程。那在我比较随心一点之后，可能今天哪间没开啊，就算了，那就去吃别的间嘛，或者是突然想去的某个地方，然后可能在那个地方就遇到了一些可能也是一起旅行的人，他们也是自己的旅行的，那你可能会有一些交流，让你的旅程可以得到一些比较不一样的经验。这是我第一次驾驶 Nissan New Juke 这款车，整体的第一印象其实蛮好的，像是座椅的麂皮和钛黑烤漆都很有质感，即使是长途驾驶也能开得非常舒适，很适合像这样没有时间压力、漫无目的的行程。刚刚 check in 了，我今天入住的是位于东山的宁夏印象。自己会蛮喜欢一个，就是可以拥有一个很大的空间。虽然说有时候我也可以选择背包客栈什么的，但是今天如果我的目的是放松的话，我就想要
独自拥有一个大空间。那这次入住的就是一个非常符合我期待的民宿，就是它是位在田中央，而且采光非常的好。因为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房间的浴室，那特别的是浴室是开放式空间，这里呢有个浴缸。这间房间的名字叫做月，就是它可以在这个开放式的落地窗这边，晚上的时候可以看得到月亮，看得到星空。但可能今天因为天气没有很好，所以可能看不太到任何东西，就是可能是黑压压的一片。但早上的话，应该还蛮不错的，再跑给大家看。四周都是在田里面，就是被田给包围着，所以刚刚就已经开始有虫鸣啊、鸟叫。虽然不算是在荒郊野外，但是也蛮有大自然的氛围。很久很久没有在这样子的环境中起床了，好不容易可以这么没有压力的起床，所以心情非常好，而且觉得蛮舒服的。刚吃完早餐，在整理行李的时候，想说看一下窗外，就发现，怎么天色跟早上完全不太一样的，有点乌云聚集的感觉，不太妙。而且我是走到阳台才发现一个户外的温泉，昨天没有发现，但是昨天下雨其实也没办法泡。好啦，准备出发去其他地方兜兜风，拜。从侧面看意外的很苗条，Model 的身材。你在干嘛？刚刚去罗东市，这里应该不算市区，反正就找了一间墨西哥料理的店，然后买了牛肉卷饼，没吃过。试试看，因为我对墨西哥料理的印象就是停在类似多利多斯那种玉米片配小小酱，然后吃那种夹的那什么 tacos 嘛。哦，闻起来很不错，很清爽的味道。我先吃一口。好啊，其实你们应该看不太到里面是什么东西，应该就是生菜跟牛肉，它的酱汁是有点青柠檬的那种味道的，的沙拉酱。拜拜。这次很高兴有机会可以试乘你 Sound New Duke， 让我难得可以摆脱工作，无拘无束的来趟旅行。驾驶的感觉是非常轻松的，从座椅的舒适度到音响多层次的表现，让我很自在的沉浸在一个人开车的时光里。如果有兴趣想试乘 New Duke 的话，可以到活动官网预约体验哦。